西拉那个凉衣放我酒里装啊，听我那穷我穷人啊的鼓手们啊，鼓手们你呼呼不要等等啊，姑娘本来是个弹琴看啊，手指才是个当家的人啊，姑娘又是去混城门去啊，假装吃毒吃手不要等等啊，手指也是个姑娘来做啊，你要做一个聪明人啊，老人啊的英语说得好，曲曲的两衣套得正啊，妈妈老子是公司的称啊，哥哥嫂子把菜是一世的称啊，一下子的正啊，这样写个真情不要过人啊，让那个胡言水要米上飘啊。